下面这个电路现象难倒了很多业内的师傅。新能源车的充电桩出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，在汽车充电的时候会有异响，充电桩换了一个又一个还是不好，业主怀疑是电网电路的问题，而来的电工师傅判断是车的问题。那到底是谁的问题呢？在车辆没充电之前，我测量的，大家看一下，电比测量，电路正常，没发现问题。再用指针表测一下零火之间的电压，电压正常，没发现问题。火线与地线之间的电压也正常。再把望远表打到10伏档，来测量一下零线和地线的电压，这个表针没有动静，这属于正常吗？0伏，0伏当然好，测电压没发现异常。这是在汽车没充电的时候是这个样。那就把车开过来，充上电看一下，给车插上充电头，刷卡充电。40瓦的电流，它不漏电，它漏电的话早跳了。以前跳的啊？以前是闸小吧？这我放着了。啊，以前是闸小的跳。不是，这个最开始放了一个大的，它也不好使。放了一个是多大的来着，也不好使。我听声音在哪听啊？我想着干嘛呢？哪个地方听着这儿响？这吗？你们叫4S店的多少？我上4S店了，4S店要是叫他来，他不来，他没毛病，他来干啥？我听声音。就像吹吹叫一样，就是它也能充上，是吧？充也能充，就是有声音呗。对，他现在电流是不稳的，你换个井充就啥毛病没有。那换个井电流多少？就正常。电流多少？我是电流。啊？他不知道，他说他没事，就正常，响也不响。那在这种状态下，它的电压和电流有变化吗？还跳闸嘞32瓦的电流可以啊。跳闸？以前跳闸归跳闸。这不也在这个跳来跳去的是吧？啊，这里边滋滋的。对，这个闸也就是响。刚才跳下去了，变形了也响。测的地线也带电了，也带电压，和地之间有个13伏的电压。看一下剩余电流，也不稳， 3.9 毫安。充电电流也不稳，也在变化， 32安。电流乱跳，而且有蛐蛐叫的声音。测地线带电压。再上指针表10伏档，测一下零线和地线的电压。刚才是表针不动，这一下，哎呦，这么高，好高啊！很明显，这是一个不正常的电压。你看，我只差一个表笔，你看表针，它都有电压，这就是不正常的。而且这个电压，你看，它是在波动的，100、100的。现在是一个表笔只测零线，它就有这种情况。这是受到了什么脉冲信号的干扰吗？测火线也是100、100的。所以说这种现象头一次见。把档位达到50伏档，测一下，看看多少伏。零线和地线15伏。它这个电压摆动是随着那个声音来的。其实你看，像脉搏一样一动一动的。这是啥东西？这是零地电压。那么零火电压呢？测一下零火电压，220多伏，还行。零火电压没有来回的摆动，很明显。再看一下它的剩余电流，也就是漏电电流， 3.9 毫安，还在变化。看一下地线带多少电流，4毫安左右，
4毫安、4.2毫安，它是变化的。这到底是不是一个正常的现象呢？肯定不是，这种现象就是不正常。你看，就是你测出了不正常的现象，都不清楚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不行，充满了这是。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充电那个声音没了，哎，正常了。但是地线还是有个电压，它的零序电流也变小了，就漏电电流也变小了，充电的电流也稳了，32安也稳了。一点毛病没有。现在没声音了。对，我现在还有多少年是吧？425就550。但是一点你说一电流，上面那个电压也是调的。这回一点没有。为什么就突然就好了呢？你看现在都多正常。在没有声音正常充电的情况下，测一下零地电压，有6伏的电压，但是很稳，它不摆动。车主说他是出去开一圈，然后跑一圈回来再插上电试试。它吱吱的响的时候电流就高。去它的电井看一下，它的配电室电井。没一台问题。现在也吱吱的响，也行。那个像蛐蛐叫的那个声音，在这个电箱里边都能听到。这个是充电桩专用柜，充电桩的电是从这接出去的，在这个主电柜测一下零地电压，看一下，表针还是摆动的，还是摆。同样在这个位置，用这个钳表能测出4毫安多的漏电电流，还是在变化的，还是不正常。但是在这个位置测的零地电压要比在充电桩那个位置要小，但是都是有摆动，能直观的看到电压的波动现象，这就是指针表的优势。我在想，如果把那个充电桩直接接到这个控制柜里面，会不会好？就是不走那么长的线，直接接在这上面。那好，那就拆过去看一下。接上了，直接接到这个电闸下面，那就直接送电。充电，哎，这也正常了。正常。正常。线在这儿。现在再测一下零地电压 1.5 伏，没充电之前是0伏，现在是 1.5 伏，还是有影响的，它对电网还是有影响的。刚才在那头测的是15伏，来回的摆动，现在是1伏多一点。这就正常了吗？看漏电电流也小，1毫安，而且没有蛐蛐叫的声音。这个电井往充电桩走这个线挺长的，跟这有关系吗？为啥直接接电井就不响了呢？那这个充电桩接别的电井呢？那就接别的电井试一下。就是这些电井不一定是一个变压器，接好以后那就送上电看一下。开充了，这个好，没动。那没动静。这个和那个是一个变压器吗？对，一个变压器。这个时候多正常呀。一点声没有。然后电啥都稳，那漏电电流也小。零地都没有电压呀，零地都没有。是因为线太长的原因吗？还是线太短的原因吗？
这个零 D 电压正常呀，而那有个零 D 电压居然在1伏以上。这个一点声音没有，一点声音没有。是在充了吗？充了呢。连前面都没有声啊。一点声音没有啊，一点声没有。是因为线短了吗？啊。另外，客户说这一片的充电桩，他插哪一个都响，而别的车用他的都不响。把充电桩的接回来，再插上他的车。只要他的车一充电有声音，这个表就显示4点几毫安的漏电电流。这个滋滋的声音，车的位置听的声音最大，它这个声音能一直传到总配电室。这里也有滋滋滋滋滋，声音很小，只要那个充电桩一充电，这个声音就出来了，不充电就没有。然后车的零 D 电压也很小，很轻微，但是不充电是没有的。因为我个人觉得在变压器这个位置零 D 是连在一起的，不应该有电压。那这种情况是不是它的地线串入了一个异常的信号？你比如高频，还有其他的，我才疏学浅，这种现象我解释不了，但是我遇到过。还有就是再看一下，用另外一台新能源车用这个充电桩充电，看一下充电时的电流也是30多安，但是电流很稳。再看一下地线电流 2.1 毫安，再看这个时候的零 D 电压是多少，7伏，但是这个很稳，它没有出现表针摆动的现象。用电比测地线也是带一个14伏的电，但是现在充电正常，也没有出现滋滋的声音。车主也说了，别的车过来充都没有这个声音。再去他这个电井看一下。现在我满脑子想的就是充电桩充电，它会影响到零 D 电压。这种情况以前没太注意过。在总闸这个位置测一下零线和地线的电压 1.5 伏，不充电是0伏，一充电 1.5 伏。再看一种现象，就是他的车在充电的时候零 D 电压变得很高，变得10几伏，而且表针不稳，在摆动，随着那个声音在摆动。指针表测出这种现象，那数值表测出来会怎么样呢？再用数值表测一下零线和地线的电压，表上显示4伏左右，数值表测不出来，有可能是它不吃这种信号。就这种情况把车主给愁坏了。他以前换过比亚迪的，又换过公牛的，还换过其他的，都不行。他去外边的公共充电桩没问题，别的车过来上他这个充电桩充也没问题。正常充电 1.3 毫安的漏电电流，正常的充电电流也很稳，它不会来回的变动很大。你说这是哪里的问题呢？我个人分析和车有关系，和过来的电源线太长也有关系，还请大家在评论区多多指点。好了，如果以后有新的进展，我会及时给大家更新。感谢您的观看。